台积电 CoWoS 产能缺到客户一直喊不够，扩产脚步从北中南科学园区延伸到嘉义，传出最新地点可能会舍弃云林转往屏东。对此台积电表示，地点选择有诸多考量因素，不排除任何可能性，现在扩产速度催油门狂飙，能多快就要多快。 Demand is so high, I have to work very hard to meetMy customers' demand continue to increase whatever I can. 台积电原本预计2026年 CoWoS 产能扩大到80,000片，大摩最近调查，在群创厂房加入之后，这个进度渴望提前一年就达阵，把目标价上调到1280元，而台积电股价也在25号重新站上1000元关卡，来到1005元。如果 CoWoS 产能大量开出来的话，对它营收的这个成长率有很大的一个帮助。外资在今年大卖，曾经卖到6000多亿，最近5个交易日已经回补了将近1000亿，其中台积电是一个最重要的主要标的。大摩预估台积电2纳米产能从今年10000片增加到明年50000片，2026年 iPhone 采用之后会来到80000片，更大胆预言明年2纳米最大客户应该会是超微，同时明年资本支出更上看380亿美元。台积电扩张速度超出外资预期，在全球布局之下，要保持领先地位，人才管理也是一大考验。因为我们现在全球都在盖厂。D&I 这件事情的重视度非常高，要 inclusive 跟 diverse。我们引进全球的人才，我们也要确定我们的管理、我们的机制是多元包容的。除了营运业绩表现，应对客户、内部人才、供应链永续管理都得面面俱到，才是护国神山坐稳龙头的最大关键。三立新闻黄少平的周报报道。